大家好啊，这两天做一个拖车的方口，看着很简单的一个活，但是我干了三天才干出来，太辛苦了。出不去，只能瞎折腾搞车子。我现在把我的拖车钩做开个口，把那个方口装上，然后呢还要加强一下。它这个杠是5毫米厚的，但是是钢材的，不是不锈钢的。我呢会焊个不锈钢的上去，到时候又是一种的材料焊一起。不过还好，我自己搞的这种蛮多了，没有出过问题。焊接焊牢点，温度控制好点。Welcome to。激光切割配件，打磨干净，开始焊接。组合焊接，我这个拖车杠，这个是下面的加强，然后呢，这两个有两个副钩，就是挂了个保险绳的位置。好，然后这个是背后增强的，背后这里焊牢以后，这里给它增强一下，让这个主杠的刚性就是变形量尽量少一点。大概这样子。换的差不多了，主要是打磨一下，可能还得挂点灰，重新把漆做上。这个杠大概就这样子，因为我们是以拖拉为主要的，然后呢，我背后这里做了两条加强筋在背后啊通的，然后呢，前面的这个方口呢，旁边做了两个挂保险绳的位置。
这个是用的8毫米的一个板做的，然后那时候那个保险绳的那个卡子可以卡到这个洞这里，一边一个，这样子嘛就拖车的时候就更安全了。然后整体强度应该可以，因为这个料是五毫米厚的，我们假如说不是拖那种两三吨重的东西，吨把的东西是比较轻松的。因为它这个杠子原来刮了灰做过漆的，现在油漆因为那个焊接板已经有损坏了，就准备把它重新刮灰刮一下，重新把油漆做回去。我们先用这个240的沙子，把这表面这个边界把它打磨好，打磨好了以后呢，就可以刮灰。我那个网上买的那个原子灰一直没到，然后呢，刚才去喷漆的地方，把哥们儿要点儿，他就直接把这桶给我了。我靠，这是进口的，然后我实在过不去，我给了他20块钱，剩的不多了，不过应该做我这种活是够的。刮灰磨腻子。现在开始打磨了，刚才经过打磨以后呢，我们现在就是在最后再精刮一遍，把一些小洞洞稍微再补一下，就基本上就完成了。这个杠子啊，我上次焊接以后有点弯掉了啊，你看一下，中间有点拱起来，大概有1公分的样子。我们现在呢，用这个100吨的压机，把它压一下，好了。100吨液压机转型，木头直接就压进去了。来嘛，好，弹，回弹一下。我们刚才用那个压机整形了一下，现在做最后的一次打磨。刚才
最后我们筋刮了一下，就把最后那些小洞洞填了一下以后，现在就是做最后一次打磨。磨了以后呢，一会儿干了我们就可以做漆了。这个已经打磨完毕了哈，已经 OK 了。我们现在就到做漆的环节，做漆的环节把它喷掉，喷掉明天就可以装车了。开始喷漆吧。喷泥漆了，好，啊，好，往你那边去一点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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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几天的劳动成果，这是我的拖车壳。这个油漆要干到明早上，干了以后它就会压起来。好，这是我的大灯网，明天就可以看装车的效果了。这个大灯网做的真的是挺漂亮的，装车肯定会眼前一亮的。就这个油漆压的跟这个有点不一样。这油漆之前没调好，之前被那个师傅调的是个什么哑光粉加多了。哎，看吧，明儿早上看，哎，应该不会这么亮，会慢慢哑那个哑起来的。太累了，现在12点回家。